从昨天晚上开始，大陆互联网上主张武力统一台湾的声音迅速升高。我今天专门谈谈这个问题。武统台湾从两岸军事对比来说毫无问题，会比70年前解放军打平津战役拿下北京城还容易。与此同时，它意味着中国与美国全面摊牌，这是中国必须冷静面对的风险与挑战。中国把武统作为一个优先的现实选择，需要两项战略上的确定性。第一，解放军在第一岛链附近形成压倒性的优势，或者我们能够很容易的给前来干预的美军造成不可承受之重。与此同时，美国不敢对中国实施大规模的战略报复，不敢对中国进行核讹诈。第二，中美经济实力对比形势逆转，中国的市场规模和综合经济竞争力超过美国，使得美国在与中国发生严重军事冲突的时候，无力对中国开展全面经济制裁，也无力联合西方力量在经济上围堵中国。也就是说，武统台湾不会给中国经济发展造成严重的不确定性，两个条件缺一不可。中国大陆武统台湾就将面临巨大的战略风险，我们必须面对这个现实。然而，这并不意味着武统台湾的选项就是虚的，就产生不了战略威慑。中国越壮大实力，意味着美国阻止中国选择武统付出的代价越大，美国就越需要避免将中国逼下那一选择，从而使自己被迫的要为阻止中国武统而付出巨大的牺牲。可以肯定的是，如果中国没有武统这一个终极选项，台湾可能早就走向了法理独立了。那样的话，目前一个中国的格局已经坍塌，而实际情况是，这一格局总体来说相当稳定。不轻易选择武统，不意味着中国大陆对台湾就不能够打军事牌了。我昨天说了，我们对台的军事施压的手段是非常丰富的，而且我支持国家在必要的时候使用那些手段，威慑台湾当局不断的宽政台海局势的基本首相，和平统一的旗帜在任何时候都不能丢。它是中国台海政策的道义高地，就是我们决心动用武力了，这个旗帜直到导弹发射之前也要高高的举着。和平统一当然是上策，武力选项与它相辅相成。还记得1949年吗？北平和平解放是平津战役的巨大成就，但这个成就是解放军武力攻下天津，傅作义集团走投无路的情况下实现的。台湾问题早已不是孤立的，实现统一是中国崛起这盘大棋中的一个重要的环节，我们必须有勇气、有耐心、有战略定力。统一应尽量的以中国社会代价最小的方式实现，但这个并不意味着我们不敢付出牺牲。看看过去几十年吧，中国的实力越来越强，这意味着中国实现统一的能力越来越真实，也越来越具威慑力。我绝非在说空话，我相信蔡英文会很相信我说的话，他的美国组织也很相信我说的话。日前，台湾的联合报就两岸军事装备进行了分析，特别就坦克与战机进行了对比。分析认为，台湾最新引进的美国 M1A2 坦克完全可以对抗解放军最新型的 99A 式坦克。而在战机方面，强调台军超级 F16 数量超过200架，这些战机拥有相控阵雷达，搭配隐形涂料和新式弹药，不仅战力大幅提升，而且已是全球最大机队。除歼20隐身战机外，这些 F16 堪称两岸当下最强。绿箭偏绿的联合报做出这样吹口哨或坟场的分析，显然是为了给当时拼连任的蔡英文涂脂抹粉。但这种壮胆显然没有人相信，包括独派自己人。其他不说，如果台海军力如此强大，台独早就宣布建国成功了。否则取得超级胜利的蔡英文为何就是不敢宣布独立，只敢搞些文字游戏？具体到联合报的内容，军事专家普遍认为 F16 属于山寨机，而大陆已经将重心放到第四代和第五代的战机的研发普及上了。即使美国会升级台湾的 F16， 但战力最多对标大陆的歼10。台军虽然还装备幻影2000和金国战机，但其性能甚至远远落后 F16。 至于坦克，无论对标大陆 99A 还是面对坦克杀手红箭10，台军都毫无优势可言。2019年美国最新中国军力报告中指出，两岸间军力悬殊，大陆已经严重威胁台湾。这份报告分析，大陆拥有压倒性的兵力，
且建造不少大型的登陆舰，提高了登陆作战攻击能力。反观台湾对登陆攻击能力则有限。在海空军方面，北京不止在量上压倒性的胜过台湾，近年也在质量上急速的强化。台湾虽然引进了新爱国者山型飞弹，但大陆拥有多数可将台纳入射程的弹道飞弹，台湾对此却缺乏有效的应对手段。台独另一个靠山日本的军力报告也指出，中国空军已经具备多层次的火力，联合防空与反导弹，可以主宰第一岛链以西地区的控制。如今无论装备的质量还是数量，台军远远的不及解放军。然而事实上，在上世纪中后期，台湾生产武器的能力一度是超过大陆的，甚至超过以色列，但随着岛内外政治环境的变化以及大陆的快速发展，都开始制约台湾军工产业的进步。虽然台湾当局在军事工业的研究生产方面投入相当多的人力物力，取得一些进展，但整体上台湾武器制造的能力越来越差，自制率已经可以忽略不计了。到如今以色列已经形成了完整的国防体系，而台湾现在依然要靠买二手活过日子。台湾在飞机、军舰、导弹和所谓的太空计划上的确有着很高的目标，但掀开这些噱头的面纱就可以发现，台军宣传的制造高目标无非是购买美国的二手货，组装他国的半成品，使用他国过时的图纸技术。例如台军改进型的佩里级护卫舰是台湾建造，但图纸技术是美国提供，关键零部件台湾只能够购买组装。旋风反舰导弹中的旋风一是反以色列的，旋风二、三是购买的美国技术。福尔摩沙卫星几乎没有发射能力，直到福尔摩沙二代在美国的帮助下才实现了升空。台军目前装备的武器九成是购买美国的二手武器，而且还是以全世界最高的价格购买的。蔡英文叫嚣国建国造，但事实证明这只是既得利益者捞钱的机会。承建六艘新型猎鹰舰的台湾庆福造船公司不仅不具备建造能力，而且完全把前期的资金用在了个人消费上，这样的军事体系怎么可能建立强大的防御呢？金昌龙说，台军20万人在大陆军队面前就是一堆肉，没有意义。台军想要解放军比一个战区还算对等，未来恐怕就要和一个省军，不仅客观军力差距极大，就是军人的素质，两岸也几乎没有可比性。台独在岛内的祸害至深，它影响的不仅仅是台湾的经济发展和岛内社会的团结，同样台独也深刻地影响了国军的建设。由于台军在宪法层面是保卫中华民国而非台湾国，所以台独对于台军是既爱又恨，台军系统已经完全地沦为了台独分赃政治利益的所在，几乎完全丧失了军人该有的战斗力和斗志，从武器装备到战士素质都远远落后于大陆的台军。实在很难想象两岸一旦发生战争会面临怎么样的局面。十年前台军方曾平撤大陆的军力已经超过了台军不止10倍，如今大陆的军费已经超过了岂止10倍。以蔡英文为首的独派为了继续挟持台湾人与台独捆绑在一起，也只能以各种谎言来蛊惑欺骗台湾社会了。然而在两岸的军事实力对比已经越来越没有可比性的情形下，蔡英文如果妄图通过军事力量来实现政治目标，那就完全等同于自寻死路。当然两岸军事实力差距如此巨大，而蔡成长却还是敢如此猖狂，最关键的因素还是因为美国始终对台独的支持。美国始终把台湾当作一个永不沉没的航空母舰，把台独的政治下台湾作为遏制大陆发展的最大筹码。所以说中国大陆的军事发展固然是解放台湾的最根本保障，但发展军事的对象绝不是台湾而是美国。毕竟台独闹得再狂，也已经无法改变两岸是一个国家的国际现实，美国才是对中国的发展战略带来重大影响的终极力量。中国想要实现统一甚至武统台湾，都必须考虑到美国才是那个最后的敌人。大陆实力越强，两岸和平统一的可能性就越高，这一点与台独的猖狂程度没有直接关系。虽然
现在蔡英文高票连任，但这只是台独的回光返照。对于这一点，观察台湾已久的我绝对有信心。而这份信心不是来自于想当然的自我感觉良好，而是台独与大陆的变化轨迹所判断来的。